同学们大家好，我是思瑶老师。本节课我们一起来学习使用 create 语句创建数据表。本节课内容包括 create 创建数据表的语法以及创建数据表的案例演示。首先我们来看一看 create 创建数据表的语法。关键词刚才我们讲到了，创建就是 create， 创建数据表，数据表呢就是用 table 这个单词来表示，也就是表的意思。一张数据表我们想要操作它，那么这个数据表呢需要有一个名字，所以在 create table 关键词之后我们需要有一个 table name。 table name 指的是数据表的名字，在一个数据库中数据表的名字是不能重复的。既然我们要创建的是一张表，表自然呢就有一列一列的啊，也就是有多列组成。那么在我们表名的后面有一对小括号，小括号中通过多条语句来创建数据表中的每一列，每一列之间以逗号隔开。对于最后一列呢，咱们则不需要逗号，因为后面嘛没有了，对吧？逗号只是用来分割的，所以大家了解这个基本语法。而对于数据表每一列，我们又需要指定这一列的名字。好，大家可以单独来看咱们的第一行啊，就是咱们这个表中第一列这个语法的定义。列需要列的名字，我们现在呢单独来看创建表中的第一列这个语法。创建一列，首先 column name 它指的是啊指定第一列这一列的名字，所以 column name 表示的是表中的列名，我们也称之为叫字段名。一个表中的列名也是不能重复的，一张表允许你这个表格有多列，但是呢列的名字是唯一的啊，就是这个意思。当指定列名之后，在列名后面 column type， column type 指的是数据类型，也就是说我们创建一张表，假设说有多列，那么现在我们往这张表中要去存放数据，在一列这一列中我们存放的数据呢可以给它指定一个类型啊，就是我们所说的数据类型。它表示设置当前列中允许存放的数据的数据类型。在 column type 后面呢可以写上 not null， 但是在这里啊 not null 大家发现我这里是用了一个中括号把它括起来的，中括号括起的内容表示这一部分内容可有可无，也就是说 not null 表示设置这一列中在插入数据的时候是否允许这一列的数据为空。如果你写了 not null 表示呢这一列的数据不能为空，如果你不写啊，就是没有写 not null， 或者你这里直接写了一个 null， 它就表示允许此列数据为空。好，那么在我们所有的字段，也就是一个表中有多个字段嘛，每个字段都定义完成之后，最后还可以加上对当前表中列的这种约束啊，所以 constraint 它表示为表中的列设置约束。比如我要把我们表中的哪一列设置为主件，哪一列设置为外件等等啊，这些呢都被称之为叫做约束。有关约束啊，在我们把这个 DDL 语句简单的讲述完成以后，我们专门来讲解啊各种不同的表的约束。好，所以呢创建一张表的语法啊，我们总结一下， create table 加上表的名字，表名后面一对小括号，小括号中指定当前表中每一列的列名，列中数据的类型以及此列数据是否允许为空啊，
这样的一些基本信息。好，有关创建数据表的语法呢，大家呢需要熟悉一下。那么接下来我们通过一个案例来给大家演示创建数据表的这个语法。首先我们的案例就是创建一张表用于存储学生的信息。大家知道学生的信息有很多，比如学号、姓名、姓名、年龄等等。那现在呢，我就要创建一张这样的表。大家可以数一数，这是一张表格。那这个表格有几列呢？学号、姓名、性别、年龄、电话。哎，注意啊，每一列每一列每一列是这个意思啊，就是有五列。大家发现这张表格每一列都有一个名字，比如说学号是第一列的名字，姓名是第二列的名字。那么刚才我们讲到了创建一张表的时候，首先要指定它有多少列，然后呢，哎，我们需要指定每一列的名字。同时比如说年龄这一列，哎，它的里边的数据都是整数，对吧？那么我们就要把年龄设置成我们前面讲过的啊，奥瑞卡数据类型中的 number 类型。这样一来，在年龄这一列中，比如说我要插入第一个学生信息，到了年龄这一列，哎，它就只能插入这个整数。如果我把哎这个学号啊设置成这个字符串类型，那么学号这一列中放数据的时候就能放字符串。好，那么案例就是这么个案例，我们就要创建一张这样的表。那么当我们要创建一张表的时候，我们该如何去做呢？接下来数据表设计，我们就做出一个叫做三线图的这样的，也算是一个表格啊。三线图呢，为什么叫三线图啊？实际上是这样子。好，大家可以看看第一条线最上面，第二条线啊，以及最后一条线比较粗一点，对吧？好，那么也就是说通过这个三线图啊，我们能够展示出一张数据表的一个基本结构。好，那现在我设置啊，或者说创建这张表，字段名也就是列名嘛，对吧？第一个列名叫 STU number， 数据类型恰尔类型，长度为5。 STU number 这一列呢是不允许为空的， STU number 呢它表示的就是我们的学号。好，所以通过这种三线表的形式，可以把一张数据表的这个基本信息啊，基本信息很直观的展现在啊我们的这个视野中啊。也就是说咱们啊创建这张表，首先要做到心中有数。三线图也简而言之啊，就是为我们所要创建的这张数据表每一列都设计好了列名、数据类型以及是否为空这样的约束。那接下来我们就是要通过 circle 指令来实现这张表的创建。好，打开呢 PLCircle develop 这个工具，以管理员身份运行。我是使用咱们在创建数据库的时候就已经存在的一个账号 system， 用它来登录的 ORCLS 这个 Oracle 数据库，密码是 QFEDU123。 那么这样一来呢，我们就打开了咱们的 PSQL Developer， 并且成功的连接到了咱们的 ORCL 实例。如何通过 PSQL Developer 这个工具来创建我们的数据表呢？操作非常简单，左上角 File New， 选择 Circle Window。 Circle Window 就是用来写 Circle 语句的这样的一个窗口。那我们就可以通过在这个窗口中呢来编写我们的 Circle 指令，完成一个操作，创建哎学生信息表的这个操作。在 circle window 中，我们如果写注释啊，是以两个小横杠开头。好，那么结合着刚才我们讲过的语法来完成这表的创建。首先第一个创建表的关键词 CREATE table。 那么实际上我们的 circle 指令大小写是可以忽略的，我在这儿呢写成大写啊，表示它是固定不变的这样的一个关键词。在 create table 后面呢，我们要加上我们创建表的名字。现在
我给咱们这个表取个名字叫 TB， STUDENTS。 当我们自定义表的时候啊，大家可以养成一个习惯，我们通常是以 TB 下划线开头。当然啊，这个不是说一个绝对的规范，用 TB 下划线开头，也就是说我看到这个名字就知道，哦，它是一张表，推报嘛，对吧？好，创建一张表光用名字是不行的，我们需要在表名后面给出一对小括号，在小括号中来指定这个表中每一列的信息。我们一共有几列呢？刚才我们看到了学号、姓名、性别、年龄、电话，一共是有五列的，也就是我这里需要给出四个逗号。四个逗号将小括号分成五部分，那么每一个部分来指定一个字段信息。为了便于大家阅读呢，我们这个代码咱们就换个行啊，换个行。好，现在来定义第一列，第一列的名字叫做 STU number， 再换个行定义第二列，第二列的名字叫做 STU name。 好，再换行定义第三列 STU sex， 再换行定义第四列 STU age， 再换行，好，定义第五列 STU tile。 那么逗号是用来分割多列的，此处呢最后一个字段是不需要逗号的。但是有一点，现在我知道了表的名字叫 TB students， 但表中呢我也知道有五列，而每一列也知道名字了，这样够不够呢？不够的，因为每一列不仅要指定 column name，就是字段的名字，还得指定这一列中允许的数据类型，比如学号。哎，那么学号有个什么样的特点？字符串嘛，对吧？好，而且呢每个学生的学号，同一个学校啊，每个学生的学号长度是一样的，所以定长字符串用恰，我们可以给它指定长度为五，也就是说所有学生的学号长度都为五。好，而且呢我们加上 not null， 也就是说现在如果你要向咱们这张表中来存储一个学生信息，这个就必须给学号啊，学号是必须给的。第二个，学生的名字，名字显然也是字符串，但是每个学生的名字长度一不一样呢？不一样，所以我们要用变长可变长度的字符序列，也就是 varchar2， 这里长度呢我给10，给10的意思就是说允许学生的名字最长十个字符，好，但是呢你只有两个汉字，四个字符也是可以的，对吧？好， not null， 顾名思义，当你向这个数据表中保存一个学生的时候，这个学生的名字是不能为空的。好，那后面我就不多说了，性别，所有人的性别都只有一个字，所以是定长恰，长度为二， not null， 不允许为空。好， age，显然数字嘛，那就是 number 类型咯。这个 number 是可以不用指定长度的。当然年龄，我们一般啊，正常人的年龄肯定在百岁以下，至少啊是这样说，咱们一个学生的年龄是吧，应该是在两位数以下，所以说我这里就写个几呢，写个二就可以了。然后 not null 呢我也可以不给，不给也就是说现在你在我这个表中添加一个学生的时候，年龄是可以不给的，给个空就行了，是吧？好，那么电话，所有人的手机号码长度都是几呢？哎，11，是吧？好，所以给个定长恰类型11。好，到此呢最后一个字段我也可以不给 not null， 也就是你可以不用写你的这个电话号码。现在咱们就选中我们所写好的这个 circle 指令啊，创建表的 circle 指令选中，然后点击啊上面有一个单放机的这个播放按钮，或者直接快捷键 F8 也可以，哎，直接点击，大家发现大一 0.074 seconds， 也就是74毫秒，这个速度还是很快的啊。此时呢我们打开啊咱们这个对象窗口中的 tables， 我们创建的表在哪里呢？大家最好找到最后啊，最后，因为前面这些就是一些系统表，对吧？大家会发现咱们的 TB students 这张表就已经成功的创建出来了。好，有关学生信息表这个创建的演示
咱们就到这里。好，感谢大家的收看。